一口。嗯嗯，吃饱了吗？到这儿了，啊，不但吃好了，而且是非常好。五哥，这饭虽然好吃，你得告诉我，你在家帮妈妈做饭吗？帮了呀，你说这西兰花就是我洗的。就这西兰花？嗯。你洗的？我洗的。哎呦喂，我说怎么吃出一股萝卜味来？嗯。哎，爸爸，你出院以后能陪我一起练跆拳道吗？这样就不怕被别人欺负了。是这理由吗？嗯、啊，我猜你是想把我变成你同学是吧？让我降辈儿，嘿，想蒙我？你先告诉我，你自己现在跆拳道练得怎么样了？还不是因为你在外面打架淘气，现在连娘娘都超过我了。就急了急了，你看，哎，有理不在身高，我跟你说，你说的都是客观理由。主要是因为你自己不努力，知道吗？才不是呢！对了，爸爸，我们再隔一段时间，我们就要升级考试了，你和妈妈能不能来看我考试啊？那一定得去啊，肯定去啊！啊！哎，你先别答应那么早，你到时候能出院吗？哎呦，就我这点小伤算什么呀？肯定去了啊！就算大夫不让我出院，罗斯。翻窗户也参加，好吗？嗯，拉钩，拉钩，来，鸡蛋，耶、yeah ！爸爸对你这么好，洗个苹果奖赏他，好。啊，那个，这布鲁斯，那个，来，坐，不着急洗啊，爸，刚才吃太多了，都到这儿了，真塞不下一苹果，过一会儿再吃，好吗？好。嗯，我们是不是该走了呀？嗯。不用不用，再待会儿吧。嗯，就是再待一会儿嘛。还有那么多作业没写呢，我几秒钟就能做完。你几秒钟能做完吗？哎，行，再待会儿，咱玩会儿游戏好吗？玩会儿游戏，那个咱们先掰弯子。好，来，咱们手使劲，看你比前两天劲儿大没有啊？哎呦，我这棒！哎呦，这棒！哎呦呦，我的妈呀！哎呦，劲儿真大呀！行了，小伙子，来拳击。拳击，来走，走，哎呦我的妈呀，真疼啊！哎呦，好 ，Rose， 该走了，爸爸要休息了。嗯，再待会儿嘛。行，明天再来，拿着饭盒走了。慢慢好，明儿再给爸送好吃的，好吗？嗯，快点啊！下手。好好休息啊，我们先走了。爸爸再见，拜拜。双份儿，行，挺大的。哎，你们说，这俩哪个是正宫，哪个是偏房？肯定儿子是大老婆呗。不，哎，别说了。说，这漂亮，还是刚才那个漂亮？哎，有儿子那个，年轻时候一定是个大美人儿。我觉得刚进来那个漂亮，我觉得两个都漂亮。出现在他病房的病人，应该很有能耐的。哎呦，领导你才来呀？你打算饿死我呀？是吧？哎，我这都前胸贴后背了。是吗？嗯，美味。来，
憋着，你弄，我弄点水来吧。给你打点。辛苦领导。你说他们三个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是啊，对我儿子来，成天来这么气。就是，说不准你孩子那个是前妻，这个才是现任呢。就算是现任了，乃是小三儿，传的传的。刚才吃的太急了，吃个饭急什么呀？细嚼慢咽啊，别老跟个长不大的小孩似的。那得分跟谁在一起嘛。张扬，有件事儿我想跟你聊聊。你说，你那天从医院醒过来，你第一个叫的是谁的名字呀？叫的领导的名字呗。不是，不是，不，那还能叫谁的名字呀？你叫的是云南。不可能，我没事叫他名字干嘛？觉得记错了，不可能。行，不可能。我现在就去把那天那个大夫护士都找来，咱们问问啊。不，这倒没必要。这即使我那天叫了，那也是被打晕了，哎，本来想叫你的，结果叫成他的名字，错了。行了，张扬，你呀、特别不善于跟我撒谎。哎，你知道谁找我去了吗？谁呀、她男朋友。谁男朋友？云南的男朋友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呀，他非常爱云南，可是发现最近云南跟你似乎有那么些暧昧关系，他就想让我劝劝你，放过人家的女朋友，把他女朋友还给他。哎呦，这什么放过还的，我这没这么回事儿。领导，一面之词，你千万不能轻信他，知道吗？哎，是，我不会轻信他的，但是我也不能轻信你。哎。这么着呗，既然你跟他没什么事儿，那你赶紧给云南打一电话呀！你说她男朋友找她，找得急死了。我没云南电话。不可能。他是留给个我，但我没存。我看你是不敢打了。我有什么不敢打的？我们俩又没事儿。我，哎呦，这头又晕。哎，领导，你说我这会不会得什么后遗症啊？这就是做贼心虚，你别以为我看不出来，你肯定跟那云南有一腿。我跟他有什么一腿呀、我怎么可能呢？你跟他没事的话，为什么不敢当着我的面打电话呀？打就打，有什么的？哎呦，就这么点事儿吗？嘿，你看看，刚才还说没他电话呢。打吧打吧，开免提。上次他打过，好像。就留到这儿的吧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. 领导，你这不怪我吧？